天大地大，选民最大，欢迎你来到向选民报告的现场。今天我们现场的特别来宾有陈富雄委员、胡忠信先生、王宏威议员、徐嘉清议员、陈振声委员、善厚之先生，欢迎各位啊。好，那么今天啊，我们要看啊，今天比较紧张哦，选情比较紧张，因为马英九跟蔡英文的支持度比昨天还接近，昨天就已经让大家，今天《中国时报》是做头版头条啊。哦，因为就觉得说，哇，怎么为什么这个马蔡接近到5.5%啊？那为什么今天更惨？今天更糟，4.6%。哦，4.6%是非常接近哦。你要知道哦，《中国时报》在2008年马英九对谢长廷的时候，《中国时报》的调查，马英九大概都是50%，对谢长廷的20%到22%，《联合报》做到60%。对谢长廷的18%到22%，结果开票结果马英九58%，谢长廷42%，也就是说，当谢长廷做到20%、22%的时候，翻出来是42%，哦，那当然我不认为说蔡英文翻出来会乘二变成76%，不可能的，哦，但是呢，太接近了，哦，因为绿军有很多是隐藏的，有很多是你做不到的，有很多是，就反正就是比如说。手头族他可能用手机，不用家里的电话。夜市的摊贩他根本不会接受你的民调。开计程车的朋友在外面辛苦讨生活，也接不到你的电话。所以有很多的这个死角，做民调很多死角哈。那一般认为绿军支持者会比较多一些，啊，不是全部，但是会比例上会多一些。所以通常这个差距叫弥补你做不到的死角，啊，那为什么会这样？等一下我们要讨论为什么。这几天会变成这样哈，两组的后马蔡只差4.6%，只差4.6%。我们看三组怎么样？三组候选说到3.7%，那因为宋楚瑜现在已经讲了，只要联署过门槛，我就给你选到底，对不对？虽然宋楚瑜前两天都只到剩9%多，现在又回到10.6%。虽然陈振声兄一直说宋楚瑜会当选，我是不相信的哈，但是呢，至少让马英九。只赢了3.7%，啊，马是40.6%，蔡英文36.9%，宋楚瑜10.6%，未表态11.9%。当然这个不是很可靠，因为投票率最多75%选总统，所以理论上25%人是不表态了，但是他现在就是过度表态了啊。那过表为什么？这当然另外的道理了哈。但是呢，不管怎样，因为观望中时民调他做的是一个长期的观察嘛，是一直滚动的调查嘛，所以。既然是滚动的，用同样的同一批人、同样的方法、同一个机构做出来的民调，那我们认为是有参考价值的。我们再看两组候选人五天来的变化：44.1%、44.6%、44.6%、43.9%、43.2%，有下跌一点。那下跌的好像幅度还不是那么大，但是蔡英文36.0%、36.1%、36.6%、38.4%、38.6%。看起来这五天是节节往上走的，哦，是往上走的，所以从差8.1%、8.5%、8.0%之前还差到10%哦，哦，然后呢，现在掉到4.6%。我们再看三组的时候，三组的时候呢，马英九42.3%、42.3%、42.6%、40.6%，蔡英文34.8%、35.1%、35.8%、36.9%，所以五天看起来蔡英文今天也是最高的。比过去四天都高啊，哦！那蓝绿差距7.2%、7.2%、6.5%、5.3%、3.7%。那老宋呢？9.3%、9.7%、9.4%。这个时候媒体都说哦，掉到十了。可是呢，昨天、今天都维持在10.6%、10.6%。啊，哦，为什么会这样啊，哦？到底原因是什么？那如果按照这个比例再继续搞下去，那不是马快被蔡追上了吗？马有可能被蔡追上吗？洪威，你在笑，请说来。没有，我是说，因为今天很多人啊看了《中国时报》说逼近新低哈，这5%，那很多其实泛蓝的支持已经开始又非常担心了。前阵子很多人睡不着觉，是因为宋的关心啊，说宋要选，那让我都要吃安眠药才能睡觉。那我就说，赵大哥，你今天在公布这3.7%啊，3.7%，我想很多人更睡不着觉，更多人会非常忧虑，而且这几天来。就说蔡英文的他的整个的支持度是一直，你看一直是往上的，他那个趋势是往上，而马英九他
有点往下，我们比较怕到那种所谓的这个沈大佬最厉害黄金交叉，黄金交叉还是死亡交叉哈、因为这个已经只剩下一个3.7%，而且呢，我看了一下哈、就说如果我们按照区域啊，如果说跟19号，就说因为当然是从22号，如果跟19号相比哦，你知道非常可怕，你知道吗？它可怕点呢是在南部的选情。哎，云嘉南，我算了一下，就做了一下功课哈、10月19号的时候，云嘉南的部分呢、马吴佩跟殷嘉佩啊、我这讲是三组候选人呢、是差13%，但是到了今天最新公布的数字，扩大到25.8%，哎，将近是一倍，一倍。然后高鹏鹏啊、高平鹏，对不起啦，高平鹏，原来呢差距是4.1%，那今天最新的数字跳到12.5%，这说明什么？这个就是绿营的支持者归队了。好，嘉欣可能看了会比较高兴一点，就是我想这几天的趋势，从这样的一个南部的选情，而且在云嘉南的部分正式的突破51%，就是过半了啦。好，因为本来那个小英就说啊，他说我们要在南部哈，尤其在什么台南啊，要拿70%，在南部拿60%，现在感觉好像离那个目标有点感觉越来越接近了，就是我从今天的这个民调数字，所以我才说。也许到了今天现在在看的这个观众，到明天如果再看报纸，大家更担心了。好，我们等人会跟大家来做这个交叉分析哈。来，沈大佬，我看出你的焦虑。我焦虑？你是停马了吗？我对不对？该焦虑的不是我。你停马？我只说我焦虑了。你也焦虑？我看出来，你刚才也焦虑。你们这些焦虑的哈，我先来。都是不用焦虑。不是，我来尝试。天下本无事，庸人自扰之。我来尝试安慰你们一下。我跟你讲，这个相差4.6啊。以前不是没有，10月2号那一天，距离现在只有多少3个礼拜嘛，那个相差也是4.6。那一天跟今天的差别在哪里？就是未表态的现在少了三个百分点，从21.2减到18.2。那这个相差的3个百分点呢，分一半给蔡英文，一半给马英九，刚好就是今天的数目字，所以那没有那么糟糕，你知道，这是第一点，我要安慰你们这个生来的哈、那第二点呢，我要挑衅。沈大佬再给大家吃吗啡，来，请继续说。不，你要听我下面的话，请说。下面我就要挑衅啊，我的后辈，这个代表绿营的徐嘉青委员，你应该没有忘掉，10月16号那一天，在本民调里头，蔡英文是达到空前最低35.1%，那时候蔡英文说国民党介入。那我觉得中时网民调不怎么样了，但是我可以保证国民党没有那个本事介入。中时网民调每天都到你要做节目的时候，民调才跑出来，哪有空去请示国民党，对不对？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替国民党澄清。那我要请问徐嘉欣，现在蔡英文的民调这么好了，是不是民进党成功介入中时网民调？这个等一下你会真的等一下你回答就好哈。经过蔡英文的警告以后，开始收敛了，中时网民调开始收敛了哈。好，那我现在讲哦，这个大家都说滚动式民调，其实这个叫做5日移动平均线民调。所以呢，我看到过去啊，就说如果你今天要结算的话，要扣抵5天前的那个民调。所以现在马英九5天前还在高点，那这个蔡英文5天前还在低点，所以我下面。拍你的马屁，然后这个挑衅蔡这个徐嘉欣以后，我下面啊就要警告蓝营的人，你们心里头心中爱躲亮了，要有心理上的准备。为什么？因为这个趋势还会持续3天，然后3天以后进入转折，3天又进入转折，就是说他的这个差距就会再度拉大。这个跟那个宋楚瑜，我下面就要讲给陈振声听。你看我多卖力，挑衅每一个人。大家等等要修理他。对。我上个礼拜，前个礼拜不是上个礼拜，前个礼拜我就在本节目里头，我预测宋楚瑜的支持度破10，有没有破10？有。真的吗？变成9？又上来了。又上来了。因为也是同样的道理，你说这样要破7，他现在又回到10了哈。但是陈振声，你不要太高兴，这个趋势再持续3天，宋楚瑜再往下弯，就要见8，破9见8了。破9见8望7。对，毫无疑问的，就是这样。如果不是这样的话，我是不是要剃头做和尚？你再等一下，我讨论那个，你有很多可以做。来，嘉欣你怎么看？第一个先回答这个10月16号了哈。其实当天还有一件事情啊，其实不是针对中时啊，是针对远见民调。突然间一个好好的中心啊、宣布说要解除。所以当时主席是把这个事情合在一起说，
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可能性了哈。那其实讲了以后也没有什么用啊，因为我看十月十六号讲了以后，一直到这个二十一号为止，这个拉锯的这个幅度只是越来越大而已啊。好，所以这个有没有介入哈？我想这个不予置评了哈。而且我个人的看法也，其实蔡主席常常是跟我们这样讲说啊，看看就好啊，然后距离选前还那么久的时间，两个半月三个月。啊，变化还很多哦，变数还很多，我们要按照我们自己的既定步调来走。所以我想说，真正关键在前一个月那个时候，没有错，没有错。可是我觉得刚刚沈大佬讲了一个很重要的哈、不管是称黄金交叉了哈、对于 loser 的人来讲，那叫做黄金交叉了哈、对于赢者来说，那叫死亡交叉了哈、所以如果今天赵大哥在这边说我很紧张，那我知道你是支持哪一派的了哈、那在我看来，其实不管是距离近或者距离远，对我们来说，其实平常心看待。因为我知道我们绿营的支持者向来的态度都是怎么样。哎，有时候呢，如果说有一些议题呢，现在对绿军比较不利的时候呢，大家就在家休息，躲起来，拒防。哎，对，躲起来。所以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呢，其实我们都不用特别担心哈、但是同样的道理，如果我们一时高起来了呢，我们也没有特别开心哦。因为要看的是说马英九在这方面的趋势有没有真正的下滑或者板块的移动，这才是关键之所在。所以我们在看民调都不会顺着那个一时。我还记得我上个月在另外一个友台啊哈，在评论这个民调的时候呢，明明的这个趋势是这样子接近哦，那是九月份哦，九月份的时候马跟这个双鹰啊也是这样趋近哦，可是后来又拉开哦，现在又趋近。所以我是觉得说这个都是一时的现象了，真正重要的是说到底人民关心什么，什么东西会撼动它，真的让它板块移动。尤其我要补充刚刚洪威讲的很有趣哈、我看这个交叉分析里面呢，自从马英九讲了这个有关于和平协议要公投这件事情以后啊，北北基呢，台北市、新北市、基隆这个区块，马英九不但没掉啊，还往上升呢，那蔡英文反而大幅掉。但是除了这个区块以外呢，马英九一路输，好、蔡英文反而往上走，那这代表什么样的意思呢？是不是说在北北基这一块的选民的基本上，他的需求、他的经济地位跟他的政治思考是不一样的？我觉得这个值得等一下好好大家来分析。对啊，你们还在新北市设总部嘞，基本上要检讨一下。就是说十月十九跟十月二十四，当马英九提出和平公投，再补上。和平这个协定协议啊，在补上公投以后呢，北北基马乌佩在十月十九号，那是五日均线哈、就是过去的五天，十九号之前的加起来的五天，马英九是49.9比上蔡英文27.0，多了22.9%，很多的。那到了十月二十四呢，马从49.9再拉高到53.7。然后蔡英文没有，几乎是没有什么太大变化，27到28.1多一，他多了这个4%，他只多1%，所以这个差距是拉大的啊、那另外呢，就是移花东金马没有动啊、移花东金马呢差不多，但是蔡英文掉，所以他们的差距啊、这边差不多将近7啊、那么这边差距其实只有1，所以呢，我看差距来看呢，移花东金马也拉开了，所以换句话说，马英九的和平协议跟公投看起来对北北基、对宜花东金马，其实这也是蓝营本来的稳定的区嘛，有扩大啊、那但是呢，桃竹苗原来也是马英九蓝军很稳定的区，但是差距减少啊，从这个减到12%，从当时的23%25%减到12%，但是中彰投、云嘉南、高屏棚哦，这个地方马乌佩都跌了。哦，然后呢，这个英加配呢都上涨，所以换句话说，这个议题提出来，马英九原来提出来，我不知道什么用，也许像提公投的呢，是想要民进党你敢公投，我也敢公投，对不对？所以你不要认为说我不尊重台湾的民意，我也尊重。可是显然，桃竹苗这个中彰投、云嘉南、高屏棚，传统的绿军比较强的地方，似乎有因为马英九提的这个议题有巩固有凝固。那之前因为苏家权案，一些本来要支持绿的人可能躲起来，不好意思讲了，躲起来，就跟当时谢长廷为什么只做22%，因为当时陈水扁搞得一塌糊涂，施政也不好又贪腐，所以很多人想支持谢长廷，他不讲，他躲起来。哦，他并不是选举那天突然跑出来，是他不，你明天他不讲不告诉你而已嘛，那些人还在那个地方嘛，他并没有不在。
同样的，因为苏家权前阵子闹闹闹打打打，所以那些人可能暂时不讲。那一被这个议题一刺激后，这些人可能很害怕，这些人真的怕。哦，就说这点，我不知道马英九了不了解，可能北北基啊、移花东京嘛，很多民众也不了解。就是说，马英九会卖台吗？怎么可能呢？中华民国总统当得好好的，怎么可能去卖台呢？但是显然哦，不管是国民党以前的反共教育的成功，不管是民进党的这个教育的成功，反正宣传的成功，反正就是很多乡下传统中南部，他就认为马英九会卖台，他真的认为，他不是假的，他是真的害怕。我碰到他真的害怕，那我们觉得怎么可能？他真的觉得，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看这个民调是就跑出来了，啊，来钟兄你怎么看？这显示马英九的大本营就是北台大都会，非常清楚，像提出两岸和平协议跟公投反而上升，这是很明显的。这显示都会选民会比较开放啊，对两岸比较持一个异于其他地方的态度，你比较有信心呐、啊。但我要强调哈、啊，这个看民调可不是教会的查经班呐、啊，不要把它里面的数据当作几章几节来研究，看趋向就好哈、啊。尤其在两岸和平协议提出之前，马蔡之差是10%上下的，但是为什么提出以后马上缩小到4.6%，甚至把宋插入变3.7%，就值得解读了哈、啊。第一点，我坦白讲我的想法。当我听到马总统在黄金十年政见会发表那一刹那，我感觉马英九你怎么挖个坑往里面跳下去啊？这是我的直觉啊，这是很没有智慧的。如果从选战来说，他显然对台湾的本土知识分子的想法不了解，这跟他背景有关系。他党工出国留学，在公务界服务，他从来没有深耕本土的想法，他不知道。第二点，他赶快用公投来补强嘛，还4321变成10个保证哈、哦，变成东风先生了哈、哦。公投，这是民进党的主场优势，他的神主牌你怎么抢？好，为什么拉近呢？很简单，三个因素：龙色风波让民进党的选民是压抑的，反弹回来，捐出去反弹回来；二，台线沿中冠线，他在动员庄脚有效；第三，就是提出和平公投的或公本土化效。我觉得这里面我当然没有办法判断马总统这种做法也在挑衅激怒中共，中共不重要了，但是他对台商或外面的因素那就有影响了。你想北京当局怎么看看公投？我想绝对不会输于对法轮功的敌视吧，这样讲应该很公允。你平白那一个本来认为乐见你马连任的一个最外面因素，让他觉得哎，他突然至少他傻眼，不知道怎么办。至少他不你看陈云说啊，先惊后震，就什么先抑后难，他只能观势反应，他不知道怎么办嘛。好，这里面最大因素还是宋楚瑜的。上礼拜沈大佬说7%，结果今天10.7%。不过他已经解释了，再等3天，没关系了。我就说反正是上升了哈，但是宋因为这个因素，你看。一个礼拜以来，宋楚瑜在公投议上不表态的，他避开，他要跟你们两党区隔嘛，他在抢他的市场区隔。第二点是宋花杰道，你们两个接近了，马蔡接近了，我宋楚瑜打死不退。为什么礼拜五在这种节目他第一次表态啊？参选到底，过去没有了，过去我们再怎么逼啊，他说奋战到底，他说参选到底，他看到机会了。换句话说啊，我觉得这个民调显示啊，如果在11月25号以前，宋楚瑜因素，我常用肿瘤做比，我不是说宋楚瑜是肿瘤了。如果宋楚瑜这因素是被国民党的肿瘤，认为它会自然消失，或认为啊不会变成恶性的话，我觉得这一次的后遗症就是宋的因素会强化他的参选到底，这才是对国民党真正梦魇了。我们看了这次的调查哈，那么就算是三组，宋也不过10.6%嘛，虽然从9点多变成10点多哈，他还是成不了气候。那为什么中选认为说他的机会来了？他机会怎样？他看到马掉，他就不想退了嘛。因为，但我讲宋楚瑜多次，因为我们看他节目嘛，他要做老二嘛，他就想取代马而代之。当然是会不会我不知道，但是看到这次马至少拉近的时候，会让宋说，我更不想退了嘛。好吧，你现在有两种可能嘛，一种是当马跟蔡拉近的时候，那选民看到说，哦，马看起来哇，这个很危险，去支持宋吗？全部跑去支持宋，这是一种嘛，对不对？但是我觉得这种可能性不大嘛，因为还差很远嘛。第二种说宋看了两个都可以的，那我可以到时候可以讨价还价咯，
我可以有比较多的筹码，是这个意思吗？这种可能，我只回答一点就好了啊、为什么两岸公投只有在北北基？表示如果国民党对宋进行弃保的话，只有北北基有效。好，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